OK。你話請我食大餐啊？你大餐嘢，我要錄音㗎。對抗命運，但我永不怕捱。過去現在難題迎刃而解，人生的賽盤天上的歡愛恨，仍話世上下千態。控制命運，任我口安排，看似夢幻，凡人盡了解，人間的好景，給我一朝破壞，榮辱愛恨任分派。努力未願停埋，人性我沒法賤賣。今天這件應難解，努力興建我盡情破壞，彼此也在捱。世界腐敗，犯法氣力正強大，法理看法為長途滿街，人開的途徑，比那衝開更大，難為正邪的分界。各位朋友，原來呢度魔鬼就係歐瑞強嘅魔身嚟嘅，犀利啊！努力未願停埋，人性我沒法賤賣。今天死結應難解，我努力興建，我盡情破壞，彼此也在捱。世界安排，犯法那邪力正強大，法理看法為何長途滿街，人開的途徑，比那衝開更大，難為正邪的分界。我哋再次鼓掌掌聲，魔鬼先生！俾啲掌聲，凡人先生，多謝多謝。葉振棠，多謝 Johnny 俾呢個魔鬼嘅機會我做，將呢一個魔鬼嘅面具交翻俾你過嚟做。